主播约会榜一大哥，可睡过后却发现眼前的这个男人自己根本不认识。更加糟糕的是，女人打开微信才发现榜一大哥还在来的路上，而一旁的光头猥琐男丝毫没有察觉到他的异样，嘴里还在不停地喊着老婆。但此刻小美却无暇顾及男人，她满脑子都在思考如何应付榜一大哥，毕竟对方这段时间为她花了很多钱。小美连忙以洗澡为由腾出私人空间，思考如何留住这个提款机。然而就在这时，大哥再次给她发来微信。不好意思，我刚到酒吧，怎么没看到你啊？在哪儿啊？小美连忙打开位置共享，将地点发给大哥，随后便准备将房间内的假大哥赶走。谁料对方不仅没有要离开的迹象，反而显得异常激动，一直在重复是来救小美的。看着神神叨叨的光头男，小美只以为对方是位精神病患者，或许是因为医院安保措施不够，才导致光头男跑了出来。为了顺利将男人赶出家门，小美先是好言相劝，反正事情已经发生无法回溯，那么她也不再追究两人共处一床的事情，但前提是光头男必须离开她家。谁料听到这话的男人瞬间情绪变得异常激动，他将小美绑在椅子上，并解释自己也是有不得已的苦衷，希望女人能配合一下他。今天是11月9号，11月10号是纪念日，如果我没有算错的话，我们两个只要再在一起待25个小时零40分钟，我就可以放你走了。看着面前胡言乱语的男人，小美直接崩溃了，她根本听不懂对方在说什么，明明她只是想让男人赶紧离开，自己才能好好招待大哥，谁知最后竟变成她被男人绑架。好在这时小美还存有一丝理智，为了能尽快将光头男赶走，她努力平复下自己的情绪，对着男人轻声开口道：老公，老公，你听我说，你先把我放了好不好？此话一出，光头男彻底崩溃了，他看出小美内心根本不相信他说的话，但他却不知从何解释。原来光头男来自未来，在那个世界小美是他的妻子，但因为他好吃懒做，甚至变本加厉地染上毒瘾，最终导致家中欠了一屁股债。而小美为了替男人还债，每天连轴转地赚钱，同时打3-4份工都是常事，长时间的过度劳累一直在透支小美的身体，所以没过多久他便因此丢了命。妻子死后，男人无法接受现实，于是他紧随其后自杀了。可他万万没想到，再次睁眼看到的不是地狱，而是熟悉又陌生的家。对此男人震惊不已，当即拿起手机查看时间，这一看就把男人吓个半死，上面的时间赫然是他与小美相遇的前一天。这时男人才意识到自己穿越了，他觉得这是上天赐予的福运，一个能让小美好好活下去的机会。听完整条事件的经过后，小美彻底懵了，毕竟穿越这种匪夷所思的事情放在谁身上谁都不信，然而这的确是事情的真相。你居然约炮？那不然刚才我们在干嘛？我们不一样，我们结过婚了，我们有感情基础啊。妻子毫不在意的话气得男人瞬间暴怒，当即拿出绳子将他五花大绑在椅子上。小美不懂男人为什么生气，毕竟两人看起来不像是会有纠葛的，她常年待在家中，是个彻头彻尾的宅女，日常生活全靠在网络上直播等待大哥们的打赏。而与其他女主播不同的是，小美有一个陪伴多年的榜一大哥凯文，两人初见时凯文就随手甩出好几万的礼物。下播后，小美主动添加上凯文的联系方式，之后的日子里两人经常在手机上你弄我弄。通过一段时间的相处，小美对凯文愈加好奇，恰好这是对方提出见面的想法，她想也没想便同意了。两人将地点约在当地一间酒吧内，临出发前小美甚至专门开了一场直播，委婉地提醒凯文自己要出发了。眼看离约定的时间愈来愈近，她连忙关上手机，重新整理了一番着装，随后迈着性感的脚步前往目的地。然而当她到达酒吧时，却没有看到想见的人。好在小美的好友小丽是与她一同来的，两人相互作伴倒也不觉得无聊。谁知就在这时，小丽的手机突然响起，她也约了人在这家酒吧见面，现在对方已经到了，她只能先将小美抛下去应约。对此小美并没有生气，反而笑着打趣小丽赶紧去，她则继续在原地等待。可就在她以为男人放鸽子之际，她瞥到邻座有个男人一直在盯着她，小美自然而然地认为对方就是凯文，于是主动拉着男人来到这家酒店。可刚结束一场运动后，男人突然打开话匣子，他称自己的妻子和小美一样都是从事着主播的行业，而且两人的性格也十分相似，但不幸的是他妻子在一场意外中去世了。听到这里，小美以为大哥是把她当作替身缅怀的，谁知下一秒她就发现手机上凯文发来的消息，对方称他刚出了点意外，现在才刚到酒吧，这次发消息就是为了问小美的位置。这几句话吓得小美冷汗直流，她万万没想到刚刚才与她有过亲密接触的男人竟不是直播间的大哥。女主播一觉醒来，
却发现自己睡的不是榜一大哥，而是一个猥琐光头男。可就在他准备逃跑之际，光头男竟直接将女人绑在椅子上面，准备开启付费直播，而小美则将头扭到一边，以此表达着自己的不满。谁料惨遭拒绝的男人并没有生气，反而继续开口解释道：你爸是孙天月，你妈叫王丽娟。你眼睛动过手术，你海鲜过敏，你挣的第一份钱你什么都没买，没有买包，没有买衣服，你买了这个床垫，对吧？男人准备无误地说出小美的个人信息，并表示两人未来是一对夫妻，所以他才对女人了如指掌。可即便如此，小美仍旧抱有怀疑的态度，毕竟这些东西只要用心上网都能查到。你的银行卡密码是34435。话音刚落，小美就被惊得愣在原地。这句话的冲击力不亚于世界末日，毕竟密码这类隐私除了个人，就只有十分亲近的人才会知晓。眼看小美愈加相信此事，男人再接再厉，将两人谈恋爱期间以及婚礼当天所有发生过的事情一股脑讲了出来。此刻小美内心已然动摇，她开始好奇男人来此的目的，询问对方为何要来找她。男人沉默片刻才开口解释，他不想让小美经历死亡，而他改变历史的第一步就是让小美不在11月10号开直播，这样他就不可能与小美相遇。只有男人不出现在女人的世界里，他才不会死亡。男人越说越难过，他将绑着小美的绳子打开，将自由还给了女人。我不知道我在这个世界还能停留多久，我爱你，我想给你幸福，所以求求你明天一定不要开直播，那样我们就不会遇见。男人的话仿佛催眠曲，小美越听越困，便慢慢睡了过去。然而第二天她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却发现身边早已没了男人的身影。她以为昨晚只是一场梦，可手上的勒痕又清晰可见。最后小美整理了下着装，来到桌前的直播间前。现在是2016年11月10号晚上10点。她不顾男人的劝阻，再次打开了直播，只因在她看来，既定的事实就不要去改变。她会选择男人作为未来丈夫，一定是对方有着深深吸引她的地方，所以她为男人付出生命并不后悔。而小美很期待未来与男人再次相遇。